今天波兰下狂风雨，带两兄妹出来踩水塘呢。这个不看，看这个。动物饼干好吃吗？杨子熙？这些好吃，动物饼干呢？也好吃。干完了，两兄妹。那给妈妈，谢谢。哟，还记得给妈妈一根，可以啊，杨一米。你咬了一口给妈妈。你在干啥？你咬人家干啥？你不要打人家，你不要用奶瓶敲人家。哦，挨一下对不对？走过来，往这边走，往妈妈这里走。慢一点 ，Go。哎呦，两兄妹，啊，好慢。我们要吃这个对吧？打得开不？你就拿着给妈妈展示一下。哦，这就打开了，那你自己吃吧。一颗啊，只能吃一颗。很好看。很好看啊，好吃吗？吃起来也很美味。这，妈妈，我的维他命 C， 这个是对眼睛很好的。今天波兰下狂风雨，带两兄妹出来踩水塘呢。是不是？这是不是水？我们去找一个大泥坑。好，跳啊！跳嘛，好玩吗？哦，跳嘛，妹妹。对啊，跳啊！这里这个水够大了啊。对，妹妹也要跟着跳啊！1、2、3，跳！给你们放点音乐。哎，杨幂不跳吗？那边还有一个。对。我猜。哦，这是什么？是我的鞋子。对，哥哥的鞋子，猜慢。
放在厨房里面去啊！厨房在哪里？厨房，杨米，我们要把盘子放到厨房。厨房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